留下死！我操，这也太脏了！哎，你咋又来了，老板？跟根哥约好了保养。对了，二哥，能帮忙洗下车不？可以可以，但是我不专业啊。哎呦，你就别低调了。下班了，我带你搓澡去。好，好，好，开搞。哎呀，小郭，帮老板把车牌号挡一下。好嘞。我操，这是下乡了吗？哪一把来这些？用这个。以后这个洗车内部洗就好了啊。嗯，好。哎呦！太黑了。40米，17.5。多长时间没换？好，打着。OK。操！哎呦我操，真干净！原厂一模一样。20牛。坚持，藏住的心事，在积水内寻坚强的城市。
这他妈小日本谁在这？特脏。OK，洗澡去喽。